啊，特别是往生到西方极乐世界，你看凡圣同居土，下下品往生，是什么境界？阿弥陀佛自己说的，绝对不是假话。下下品往生，也是阿惟越智菩萨。这就是告诉我们。 哪怕你不到极乐世界，只怕不去，真正到了极乐世界，最低的品位，到那边去，你的享受，你的智慧，你的神通道力享受，跟七地菩萨一样，这个法门叫难行之法。 真难行啊！但是我们相信，佛不打妄语，佛不说假话，佛说的肯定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我们真干，那你就真的得到了这个机会，不是千载难逢啊，千载时间太短了。 盆纪迁居士告诉我们：无量劫来，稀有难逢的一天，我们遇到了。无遮天给《华严经》做一个开经记，百千万劫难遭遇，我们今天遇到了。如果当面错过。 那你真的是大错了！特别是我们看到现前灾难这么多，学佛的同学明了，心里有数，灾难怎么发生的知道，用什么方法化解也知道。可是，成这个殊胜的缘分。 我们抓紧念佛往生极乐世界，那就更殊胜了。那今天的环境帮了大忙了。没有这个环境，你还没发心，对这个世界还有留念，这环境现前知道了，留不住，身外之物一样留不到，连自己身体恐怕也保持不住。 趁这个机会走，多好！两三年的时间足够了。古今许多大德给我们做了证明，所以要用戒定慧观察一切法，不生执着。 从我们日常生活当中做起，学释迦牟尼佛，一切随缘，饮食起居，人家供养什么就吃什么，不要执着，不要分别，从这个地方下手，自己的饮食起居。 随缘，不要求任何人，随分过度日，老实念佛，这比什么都重要。这叫真修行，真正的没有执着心，对待一切人平等对待。 和睦相处，六合敬也真的可以得到落实。